量密码。那靠这种设定达到几十上百万的频道大咖多了去。比如我们是美妆行业的频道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套用这个公式，挑战爆改100个不同职业，体验99种化妆风格去相亲，以妆容换物品等等。只要把我们所属行业的关键词往里套，就能产生新的设定。但一定要注意2点，不然你的影片做了也是不做。第一就是我们的强设定时间线不能太短，比如挑战100种不同人生，换成挑战10种人生，是不是瞬间就没兴趣了？第二，我们的影片框架应该是先抛强设定来博眼球，再加上内容过程，最后展示结果，把影片推向高潮。前期只要做好这2点，你拍的 vlog 就不再会是流水账了。